你朋友圈在搞什么啊？哦，那个，要不等会儿再解释，先逗逗他。啊，就是那个188双开门会坐鸡翅不开飞机的哥哥啊。好，哥哥，这条项链就是哥哥同款，我送了他一条一样的，哥哥从不离身。这么甜！哎，等会儿，你和你哥是情侣项链，你们太不是亲哥了。你想想，他从背后环着我，在我耳边轻轻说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从来都是你的哥哥啊？这谁顶得住啊？我已经穿上婚纱了，恨不得我的世界只有他，一辈子跟他在一起。你的世界只有我，哦，占有欲爆炸呀！从我拉住他的手，让他做我哥哥的那天起，我的视线就离不开他了。你哥哥哪来的哥哥？我也想要这样的哥哥。想要啊？是这样的哥哥啊？是这种哥哥啊！哎，不管有没有哥哥，应该都不会拒绝下一个有这样的哥哥吧？哥哥就是我哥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不仅晚上。你在干嘛？朋友圈快删了。你醒醒吧，首先你得长这样。